哎呦妈呀！哟，我的妈耶！40多吧，兄弟们，24800包下的鱼塘，在里面拉了2网，超了那么多鱼哦，上货1200斤左右哦。然后离回本还差一半，还差12000来块钱。然后咱在里面走来走去抓鱼，一个甲鱼苗子都没有发现，不知道到底什么原因。咱去找堂主问一下，到底啥情况？哎，堂主，这啥情况啊？一个甲鱼都没发现啦！还没出来，这冬眠了。天气冷了，这2天啊，还在泥巴里面。你说这里面会不会一个甲鱼都没有啊？没，怎么没有了？嗨，不至于啊，一个都没有。钓鱼都钓不到，你问一下他。可能是不可能的。我上次在那里看到他钓鱼都钓到几只。我上次是那个钓到一个甲鱼，钓了一个多大的？3斤多啊。3斤多啊？对，你看福地太冷了，我都就是想来抓爪鱼，你看。你想抓甲鱼是吧？或就觉得有，可能就还没出来。天气冷了，我刚刚分析也是这样。明天来。等一个晚上，对，明天来，让他自己出来溜一下，对，有一些脚印，看脚印，乌龟也有，乌龟也有，有，乌龟有人钓过吗？有啊，上次钓到一个5斤多的，5斤多的乌龟，对，咱正常来讲，乌龟水一放哦，都出来了呀，不会，天气太冷了，没办法了，那就明天继续整，明天要价钱不？明天看一下了，如果多就补一点给我了，还要补一点啦，我还差1万多回本哦，还要补啊？要补。哎，我觉得堂主要这样说的话，里面应该是有货的，对，不然咱还差1万多回本，不至于叫我补钱了。是，那我就明天继续过来，就放在这里。明天我中午12点最热的时候来，对，对吧？天气最热的时候，高温的时候来，高温的时候来，那就我先把鱼拉回去了。是，好。兄弟们，24800包下的鱼塘，昨天抓完鱼，经过1天的晾晒哦，今天我们在最热的时候过来了，发现鱼塘果然出现了很多的脚印。咱目前啊还差12000左右才能回本，咱全部指望这甲鱼了。看这边哦，痕迹少一些，这边多。哎，这里应该一个，这只还不小，躲在这，红起来了，就在这个里面，鼻子在这，第一只。哎呦，这个大！哎呦，第一次整这么大，哟，好大！不能说脏话。哇，这么大一个，第一个上货，这值多少钱哥？8斤左右吧，500-600块钱。这个应该往前蹬的。哎，这块感觉不止一只，阿涛。这里应该是有一个，这里感觉像2个一样。来，上货一个，来，好，4斤多，哎，200多块钱。这里好像还有一个，对，这里还有一个裂缝，不知道在不在？查一下，不是，那就是刚刚那只拱过的。你看这个，这一块，这里一定有货的。这个应该是一个，来上货。两个嘛，来2个，啊，这里一只，这里一只。上9块，那堂主不得亏？咱还差1万多才回本呢。300块一个，得上多少个？得上40个。今天有点悬，应该没这么多里面。老是很冷，是甲鱼，应该是鱼塘跑出来的，他们甲鱼塘跑出来的。6、7年一个，来这里还有一个，这是母的。哦，八字胡，你看这黑骨骼。再加八字胡，6年多了，鱼塘跑出来的。我问了一下，他们这个甲鱼都养了6、7年了。哎呦，阿涛，你眼神好吧？你要帮我好好看一下。来，上货吧？看到没？哎，看到没？它躲在里面了。哪里有？来，你还没看到了？这个颜色，这里，我说嘛，有几只都是往上跑的。这玩意躲得好哈，掏这个很有可能连个6只一起掏出来。他们的生活习性，我有身上好凉。这个里面6只喜欢阴凉潮湿的，跟这个甲鱼一样，个头不大，但是很老。你看这骨头，旁边还出黄油了。一只母的，产过蛋的，今年还产过蛋。哎，上货。几个了，胡大子？5个了。5个啊。看往前面走的话，就是腿往后蹬，会留下一个这样的洞。你看这种往后蹬，中间一个漏。哥，这里有脚印，这里还鼓起来了，哥。鼓起来了。
弄过了，我这里也上了，来了，哎呦，不小的，来，这个躲的深，屁股，好，来，我这个也挺大的，你这个挺大，嗯，差不多。哎呦，我这个黄油，你看这腿啊，个头不大，2斤左右。来，看裤衩子抓这只怎么办？怎么样？都很老哦，八字胡都快出来了。这个算我工钱吧？算你工钱，这个给你抵工钱，这几百啊？差不多200块不到。我能算了。哎，这里应该有可能有2个。你看这个小脚印，半斤左右的一个，还在不在？这种小小的就有点难找了，不在。这只是肯定跑不了的。好，来上货，哎呦，贴，哇！怪不得咱昨天找不着他们，一个个都贴的这么紧，贴在那个泥巴底下，都很老。上货啊，这个家伙往前爬，这前面是沙子啊，这能往沙子里面钻吗？这是不是有点往外拱的感觉？这块，这旁边沙皮掉。来了，这沙子还能往这躲，真的厉害啊！没看出来哎，没看出来啊。如果在这里没找到就没办法了，只能试一下。哎呀，脚还不小啊！哇，八字胡都出来了。这个黄油都很老，应该都是跑出来的，放进来的长不了这么大。你看特别老，胳肢窝出黄油，喂的比较好。虽然说也是吃鱼，但是不是说像这种鱼塘里面自己找食找出来的。来，往前走。来，这边看到没？这个脚印从这边爬过来的，到这，扣衩子觉得在哪？就在这里吧，应该。啊，在这，在那里啊？这个，你看它爬过来，因为这边的淤泥它比较稀一些，它留下的脚印不会那么明显。但是啊，这一块好呢，咱明显的感觉到跟这里是不一样的，看到没有？来，这个小，3斤不到，100来块钱。上货。然后这里一个，这个哈，从对面爬过来的，越过了你脚底下那个沙滩，来，在这里一个，看到吧？所以为什么昨天咱找不到呢？不管你多有筋啊，一定得让它爬出来。哇，虽然说那养殖场做了一些防护啊什么的，但是防不住的。几个了12个了。12个没用啊，咱还差1万2才回本呢。12个，还得找。哎，慢点，阿昭，来了大家伙。大家好。这边看到没？看到了。走到哪了？是这里吗？对，你也会啦。哎，这里面。这泥不一样啊。哎，拱起来了，有些裂纹。它在里面，它虽然说会休息冬眠干嘛，但是还是偶尔会动一下。2个肩膀一挪一挪的，啊，上面的泥巴就裂开了。这只应该不小，你看这个脚印，绝对不小的这只，很老，能看到颜色了。哎呦，公的，好大，公的，我最大一个。对，哟，屁股尖尖的，长长的，一只公的，这颜色都有点不一样。哎呦，哎呀，这个爪子。好有力啊！挠得疼，翻过来，老吧，很老。哎呦，这个重了，8斤以上，上货啊！来这里一个，就这种小小的，你看跟着这里过来的，这个脚印看到没？到这里，不晓得给裤衩干。看裤衩子，今天的工资太小了吧？这个大的给我算10块，大的你想得美，不能啊，阿超。昨天我们在这发现一个家伙，咱目测最少是10斤以上的一个东西，掏住它的尾巴了，往里面钻了。因为这是人家鱼塘，咱不敢直接敲开。后面问了一下堂主，他说没事，这个鱼塘全部要重新修复一遍。咱呢这一块哈，给它敲开。这些洞有点深了，我感觉。哎，好像有货，不是石板吧？这是肉。肉吗？哎，
棍子咬断了，咬住了，趴着给我，全空的，上货了。老头，这玩意值钱，什么玩意？鳄龟，鳄龟。对，看这个样子，而且是有点不一样的，很老。运气真好，昨天靠近上面咬你，哎，昨天它是尾巴朝掏到尾巴了，它准备冬眠了吧？哎，应该是躲在这里面准备休息了。要来了！哎呀妈呀！我的妈耶！40多吧？他还想回去，还想回去吗？还想进去？他们啊，天气冷的时候就喜欢钻这种金角银边角旮旯缝里面来，整了个这么大的洞出来。我怀疑这些墙哦碎掉哈，一开始以为是鲤鱼戳的，应该是这玩意打洞打出来的。这墙全部破坏掉了，他们重新要修建一遍。这玩意像这个体格的60、70块一斤，2000多块钱。咱甲鱼上了多少个？13个，才13个啊！我以为上好多呢。13个5斤一个，60多斤乘以70，5000不到，加这2000多，7000多，还亏了，还亏了，还亏了。我跟你讲哦，这个鱼塘哦，算了，咱去找堂主，跟堂主讲一下，他这个鱼塘哦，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情况，裂掉啊，干嘛？你看钻了个这么大洞出来，是什么原因？就是因为这玩意钻的，我估计里面还不止一个。咱去跟堂主说一下这情况，看一下让不让我们把这个墙哦全部敲掉，估计里面还藏着。那可以哦。走。走。